好，所以我们快速的再把第四题的类题搞定哈，差的平方公式再一遍，你就一直重复写就对了。a 减 b 的平方就叫做 a 平方减 2ab 加 b 平方，记得中间是减，这里就是减，就这样而已，很无聊哈。那999又二分之一的平方，我说正常的孩子一定会写1000减二分之一。好啊，你不要写999加二分之一，因为999的展开其实并不好算哈，所以它的平方就等于 a 平方，哎，三个零的平方几个零？六个哦，哈，a 平方减2ab 再加 b 的平方，二分之一的平方叫做四分之一，所以就等于约掉，哎，约掉了，没有弄掉了，来。所以哇，100万减1000，100万减1000，好，老师要想比较久，因为老师没有100万哈，100万减1000，那就叫做99万9000，哇，99万9000再加那个四分之一当小费啊，所以99万9000又四分之一。好，所以第一题把它展开，其实答案就是这样子。OK，那第二小题，二分之一 a 减三 b 的括号平方，好，一样，它符合 a 平方。这里老师写慢一点点，OK 吗？哈，a 平方减2ab 加 b 的平方。好，然后我们把该填的填进去，这个叫二分之一 a 的平方，减二乘二分之一 a，再乘上三 b，再加上三 b 的平方。好，为什么我要写慢一点点啊？因为很多小孩子在这里会卡住。OK，记得我会把这里叫做有三个人要平方，分别是二、一和 a，所以它的平方就叫做四分之一的 a 平方，请你这样子去记哈。我不太习惯二分之一乘二分之一，老师习惯二的平方，二二得四，一一得一，a 的平方。好，减那二乘二分之一，这里可消掉了哈，所以这里就叫做三 ab 减三个 ab，然后再加上尾巴的平方，339b 的平方，搞定。